看一下。好，大家好，祝大家元宵节快乐！今天我们来吃烤鸡，还有汤圆。看，这是烤鸡，是家里囤的，一直冻在冰箱很久了。那我爸刚刚给我烤，我去叫他帮我切一下。我爸给我砍了这么大一个，我刚刚说怎么那么大，他说你知道什么？别人视频都是这样吃的，哈哈，被我爸教训了一顿。开一瓶新的可乐。干杯！无论什么时候喝这个冰可乐都好爽好爽，我感觉。你们现在想吃什么？当然是吃鸡腿。好好吃，外面的皮特别香，搭配里面的那个肉，哇，咬起来。好吃，青菜汤真的特别好吃，全都是菜叶。因为腌制的关系，里面的肉变得特别的松软。看这里全都是肉，看没？哎呦，我的手是干净的。因为腌制的比较久嘛，所以这个鸡它会出里面的汁水，就特别好吃。那先吃一口青菜吧。吃汤圆之前呢，先祝大家新的一年越来越圆，开个玩笑，祝大家新的一年走得越来越远，在你的工作和事业上。我们来吃哦，这是黑芝麻蟹的汤圆。我只是想咬一口给大家看里面的蟹，没想到它就不好吃了。特别浓的芝麻香味，看一下。哎，这样，快流出来了。配合里面的汤好好吃，因为这个汤吧它是甜的，然后煮汤圆嘛一般都会加上姜，看我家很喜欢加上姜，就是它有一点那种姜汤的感觉，很好喝。黑芝麻汤圆我最怕它就是很腻，我感觉甜的东西我是很喜欢，但是甜腻的东西不好意思，再见。好吃，好吃。吃一口鲜菜、青菜、蟹。干杯，喝一下菜汤，对身体好。菜汤好好喝，不好意思，擦一下桌子。好了，继续来享用汤圆吧。这
天我收到私信说问我的头发怎么弄的，说阿忠可不可以教教我，然后我就在想，我这个水平可以出来教人吗？你们看我经常翻车，有的视频你们觉得我很奇怪，就是我翻车了，没错，就是我翻车了。比如说今天我夹头发的时候就夹到了我的手这里。之前不是微博上面有个热搜说，理发店再不开门，全国的男性都要变成 F4了，就是头发很长的那种。我心里面想，头发长就夹一夹就可以了，对吧？但是你不能剪头发的一个点在于你的头发它的会变厚，你知道吗？会变厚的时候，整个头发就很炸。喝一下这个汤，这个汤都变成黑色的了。我是不是在喝水泥啊？你们在想，就我头发现在的长度是可以已经戴发带的了，但是我没有带发带回家，所以就没有办法。汤圆真的好好吃，但吃光了已经。好了，那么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记得一定要点赞、投币、评论、弹幕、留言，好不好？然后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，元宵节快乐！